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们来折一个小闹钟。首先将它的两组对边分别对折，两组对角再分别对折，沿着折痕将它折成一个双正方形，将这个角向上翻折，注意了，这边要留出一定的距离出来。翻过来，将两边向着折痕翻折。沿着折痕向内翻折，翻到背面也是同样的方法。向上翻。然后将这两个角、两个面向下翻折压平，这两个角再塞进去，向内翻折，另一边也是同样的方法，这两个角再将它向内翻折。这样向内折，这个角向内折，然后再向外翻折。角呢，将它翻折，然后向内翻折，给它画上时钟和分钟。好啦，那么我们这个小闹钟就折好啦。喜欢我的栏目，请订阅关注我们的淘趣工坊。那么我们明天见喽！